不是色素，是维他命 B2原色，好推！在第30，用心坚持。明年有一天，你许下心愿，为未来，为新的人生，为坚持到底的理想。摩根用心30年来灌溉你的投资，期待心愿被实现。投资找对人，直达你心愿。摩根基金100年用心。这看起来国民党政治承包。张老板小心翼翼地把面板拆开检查，每个动作都不敢大意，万一不小心撞到，整块面板可能因此报销。所以最常坏掉是这个。这个叫什么？就是因为零件太精细，有超过20年维修经验的张老板，还是得张大眼睛，小心翼翼。张老板说，液晶电视不但技术门槛高，维修困难，有些零件取得更是困难，像是连接面板的 IC 元件，或是最重要的液晶面板，如果遇到面板破裂，有些牌子的面板有钱还拿不到。就换总线的。那找得到这个材料吗？很难找。很难找。除非有到手的。我们来到专门维修液晶电视的店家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客厅摆满了各式各样的液晶电视，而店家为了修理民众呢可能遇到的问题，也准备了各种的零件。张老板说，如果电视的画面出现扭曲或是一整片的杂讯，就要拆开面板检查到底是面板控制模组还是 IC 元件出问题。光是检查就得耗上一段时间。如果是 IC 元件出问题，光是更换连接面板的 IC 元件，至少就要3到5千元。如果面板破裂，换一整块的面板，至少要5000元起跳，价格至少是原厂的一半。每一块面板的型号都不一样，就必须要找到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就一些要修理的人，他那边都开来话，咱就来几千块啊，了就要一台电视好看。张老板说，现在液晶电视越来越便宜，虽然维修的价格只有原厂的一半，但是愿意把电视拿来修的民众却越来越少，通常都是直接买新的电视机，部分零件取得困难，维修时间又长，加上修的人越来越少，也让这位修电视的老师傅不禁感叹，钱真的越来越难赚。东森新闻李宝仁、蔡双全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